你看我挑的这几个老肥了，你看这黄，太鲜了，哇塞！哎呀，老公剪刀你也没给我呀，这个。我问一下，这个汤要倒掉吗？肯定到呀！哎呀妈，姜片什么之类都倒了吧？都到。哎呀，妨碍我吃你这玩意儿！哇！我跟你讲，要是我儿子在，我跟你说，真的，他今天晚上吃这螃蟹得干不少米饭下去，太爽了！妈呀！刺激，太刺激了！慢慢吃。哇，纯黄，真的纯黄，毫不夸张的讲。